今天大盘就小涨，但是其实股票表现得还不错。那我们手中也有2档涨停板。那今天这2档涨停板最重要的是呈现了一个现象，就是很多目前还在低档的好股票，大家要好好的注意，随时都会多头点火涨上来。那今天瑞轩涨停板啊，光弘也涨停板。那究竟接下来瑞轩涨停板，那下个礼拜群创、友达会不会涨？那还有光弘涨停板呢，代表着其实很多好股票现在在低档，值得你的留意。那究竟哪一些股票值得你在这里多多的留意？今天节目就来告诉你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点石成金，我是韵达投顾陈时辉。今天8月21号哈，那今天其实狭幅而已哈，整个盘面你看嘛，大概就600多点嘛。好，那今天有2个重点哈。那第一个重点，整个大盘哈，大盘这里往上难得哦。为什么？因为今天是礼拜五哦，也就是有一点点多头表态的味道哈。毕竟台积电撑着嘛哈。但是呢，另外一方面，今天大家会发觉整个柜买是一路压在平盘以下。好，这个是，也就是说，接下来哈，下个礼拜当然整个盘是我认为是稳定的哈，但是基本上就是会变成是个别差异很大，所以我今天才会特地先提醒大家哈，像今天瑞轩涨停板的哈，待会我们来讲哈，还有光弘涨停板，为什么我会选光弘哈？那这个都有它的意义在哈，那这个意义其实你可以应用在下个礼拜，甚至是下下礼拜，也就是接下来10月9月初、8月底一直到9月初，这个方法其实都很好用。好，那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大盘哈。那大盘最近我讲过嘛，台积电最重要嘛哈。你看台积电，你都不用担心大盘，你就看台积电嘛。好，台积电能是关键嘛？好，那今天没错哈，大盘维持高档震荡，就像我刚刚讲的哈，但是个股表现会差异很大哈。啊，这个是你看这边为什么一直在平盘？今天大盘都在平盘以上，但整个柜买都在平盘以下，差别在台积电嘛。啊，那我也讲过，整个最近你就是观察台积电嘛。那台积电这一天跳空下跌，跌下来季线，当然你就要注意了。好，那我就讲过要迅速站回去，结果台积电不错嘛，哈，昨天我就讲过嘛，它马上就回来了嘛，所以接下来当然如果能站上去最好。不过量能不足哈，基本上大家也不要寄望太多哈。那今天上来一样没有量哦，这个就是一个多头的表态。那当然，它台积电能够直接站上季线，就对大盘当然有帮助哈。只不过大家还是要留意哈，这里有一个压力，那压力会不会过？那我们也不用猜嘛啊，大家现在开始在猜下个礼拜回答会不会带动台积电涨嘛？那其实做股票不用猜嘛。你就是用这样观察，然后你就会对整个盘面有一个很正确的认识，然后正确的认识之后呢，你再来做个股的决定嘛。哦，你看你跟着我这个逻辑在操作，根本不需要猜嘛，你也不需要事后解盘嘛，因为你事前就会有一个逻辑性的判断嘛。做股票就是这样嘛。好，那当然哈，整个加权，我们刚刚看完台积电，当然就要看加权了。加权从这里底部确立，我就讲过上面有一个压力哈。那当然哈，后来涨上来，我就特别一直讲压力哈。那后来也果然哈，它就压下来了嘛。好，那压下来我也讲过，你也不用担心哈。底下我认为有一个强力支撑哈。那这次还蛮厉害的哈，这次没有碰到支撑。哦，为什么？因为台积电强嘛哈，那它就立守在这里。好，那立守在这里，当然我也讲过哈，止跌有余，上攻不足，一样哈，大家要留意哈。那因为台积电的关系，今天也站上季线嘛哈。那我认为多头当然还在哈，那只不过量能不足，那会变成什么？横盘，就会横盘。那横盘接下来就是什么？个股表现啊。那横盘会有2个重点哈，我在这里先提醒大家：第一个个股表现，第二个资金会轮动。也就是说横盘嘛，所以一个股票，你要叫它一直涨不容易，所以你去追高基本上还是有很大的风险。好，这个是我要提醒大家的。那所以我今天特地待会我还会讲，有很多好股票它就是还没涨，
这些反而值得你注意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贵买哈，那贵买都一样，这次涨上来，我也讲过有2个压力嘛哈，那这一次上档压力整理之后比较强嘛，直接反弹到季线嘛，但是季线压力就明显的切回来，跌回来了嘛，对不对？那跌回来，坦白说啊，贵买这次本来就比较弱，比大盘弱，毕竟它没有台积电，所以它是接近到支撑区，但是也不错哈，接近支撑区就有支撑了嘛。但是大家还是要留意哈，我昨天就讲过10日线，好，那因为目前量能不足，所以10日线不容易过哈，也不要过度乐观，好，但是也不用过度悲观，基本上我认为就在横盘。好，这个就是目前大家整个盘面的看法哈。有很多时候我常常讲哈，不要去赌多，也不要去赌空，没必要嘛。你好好的分析，你整个大盘你就能够掌握得很好嘛。你看我的节目，你是不是发觉我大盘都掌握得很好嘛？因为你用这样的分析来看，你抓住重点嘛。这一次的重点就台积电嘛，所以这一次的盘跌下来，其实当然你还是要预防嘛，所以稍微要保守一点。但是基本上我没有很担心啊，为什么？因为台积电基本上它就是撑在那里嘛，所以我才讲看台积电嘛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重点了哈。今天我们会员手中2档股票涨停板嘛哈，一档是瑞轩嘛哈，那一档是光弘嘛哈。光弘今天我们早盘的时候买嘛哈，那为什么我会买哈？那大家来看它的技术图哈。我们先2档一起看哈，瑞轩是这样长这样，光弘是长这样，大家有没有发觉有一个有很像的地方？有没有？第一个都压在季线以下嘛，啊，都压在季线以下嘛。第二个是不是都在底下整理的形态都开始出来了？没错吧？这里就是有这种机会。这个就是我今天这一个礼拜，周五大家要留意的。下个礼拜，这些都是好机会。当然，这个涨停板涨上去了，那当然，错失就错失了嘛。但是接下来还有机会。好，那当然这个也就是我讲的哈。那基本上大家如果说要享受真正享受这些实实在在涨上去的，那当然你要提前卡位啊。那你要提前卡位，你就要提前来找我啊，因为在最好的时机点，我才能带你进去啊。啊，那当然整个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来个别谈了哈。今天瑞轩涨了嘛哈，那面板我从今年初就一直开始在做了嘛哈。那我也讲过哈，面板基本上除了本业我认为最坏的时间点已经过了之外，那他们其实都有开始慢慢转型了。好，那最近其实大家去看瑞轩为什么涨哈？那消息面就跟你讲说，哎，那面板不错哈，接下来好，那不管哈，那当然其实我认为主要是它就在这里整理嘛，根本就跌不下去的嘛。那基本上它很多股票都反弹上来了，这些好股票还压在季线，没什么道理嘛。当然它逮到机会就会涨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？接下来我认为它会续攻季线之上。好，那友达是不是会涨？也整理很久了啊，对不对？也整理很久了。下个礼拜可能有机会一根红 K 就表态了。好，毕竟友达我讲过很多次哈，它基本上在矽光子这一块，大家都知道富材吧？那它就是在光电整合这一块，矽光子这一块，你看它也加入矽光子联盟嘛，它在 CPU 这一块，它富材就是它底下的子公司嘛。然后呢，它的 Micro LED 其实它这个光源是，我是很看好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可以取代传统的雷射光源，因为它体积小，而且功耗最主要是这里哦，功耗低。功耗低有什么好处？就不会太热嘛，就没有散热的问题嘛。还有玻璃基板，我为什么从今年年初，是不是友达从底下做上来，瑞轩从底下做上来，群创从底下做上来？为什么？玻璃基板，其实我最看重的是这一点，
因为未来的封装，我认为未来的封装要突破瓶颈就是玻璃基板，因为未来的需求实在太大了。你一直用 CoWoS， 基本上是一个瓶颈，一个生产的瓶颈。哦，你有详细去了解 CoWoS 制程，所以台积电自己也知道，所以一定要变成是玻璃基板。好，那讲到这个的话，大家是不是就想到另外一档就群创嘛？没错嘛。那群创也整理很久了啊，群创也整理很久了哈。那有的时候我就讲哈，底下要懂得卡位哈。那群创我讲过很多次哈，基本上单玻璃基板、FOPLP、面板及散出型封装这一块，那当然群创其实大家要理解哈，传统的面板厂基本上哈在下半季就是比较旺季，尤其是现在这个时候。为什么？大家都知道嘛，接下来就是准备过圣诞节也好嘛，或过年也好嘛。那是不是你家的电视或是不是旧了，是不是想换？或者说面板、手机等等之类的，对不对？那当然现在 PC 可能 PC 的换机潮可能不一定啊，为什么？因为现在记忆体太贵了，但是电视没有记忆体的问题嘛，或者说影响比较小嘛，所以它本业本来就会更好了，下半年本来就会更好了，再加上接下来整个它跟台积电这些玻璃基板的运用，接下来是越来越明朗哦。那接下来群创的 FOPLP， 因为它本身就运用在，它本来就运用在 DJ 了嘛，它本来 DJ 就有在运用了嘛。那现在主要是要把它延伸到运用到高阶的嘛。那当然，他们已经运作一阵子了，所以当然接下来慢慢的有成果，只要成果一出来，或是说一有消息出来，可能它就大涨。好，那当然这个就是目前还在洗盘，还在这里沉淀的个股。那当然你要有这个慧眼去看嘛，你有这个慧眼去看，你就享受得到今天的瑞轩嘛，你就享受得到光弘嘛。好，那当然哈，光弘我们买它当然有道理哈。那坦白说，我看到它哈，我已经盯它一阵子了哈。那因为我认为他要整理嘛，那开始我认为他准备要表态了嘛，所以我也不吝的在我的赖上面所以我讲过，你加我的赖真的是有好处。这是不是昨天？没错嘛哈，8月20号嘛，光弘 LED 厂背后有鸿海和群创两大集团，积极转型跨入矽光子 CPU 领域，与友达集团的富采合作研发新一代光源，目前股价在低档整理，值得留意。这一句话最重要，目前股价在低档整理。各位，我常常讲我在高档我不玩了，我基本上我是不在高档玩的，因为低档有很多好股票，因为真的涨起来的话，低档会赚更多啊。因为我看得到这些低档的好机会啊。那即使退一万步来讲的话，盘势真的不好的话，低档是不是安全多了？没错吧？因为你在低档买嘛，所以你不容易，你几乎不会套牢嘛，没错吧？那当然都有它背后的基本面哈。那我在赖上面就简短的写哈，它这一块就是跟富采合作嘛，所以你看光弘它 LED 厂，大家不要小看 LED 厂现在是光的时代哦。当然你看，现在哇，大立光涨好多，对，光的时代哦。那 LED 是不是也是光源这一边的？这个就跟我之前在看玻璃基板，友达、群创、瑞轩一样哦。接下来光 LED 厂这些都也是玩光长大的嘛。那接下来光的运用就有很多啊。你说他们会不会转型？当然会啊。那他转型有没有占优势？当然有占优势啊，因为他以前就在玩这一块的嘛。简单想简单讲就是这样嘛。那基本上它就是跟富采合作嘛，然后光弘本身背后就有两个集团嘛，一个是鸿海，一个是群创嘛，这是两个大股东嘛。
再加上他又跟友达的富彩合作，所以接下来如果说这一块有机会的话，它背后又有集团的色彩的撑腰，如何啊？没错吧？哎，股价又在低档，重点在这里，股价又在低档，所以当一有利多出来，它就很容易涨啊。这个就是我讲的，所以当然我一直都这样哈，所以这一档你看，像这一档也在低档嘛，而且它这一次是列入 MSCI 小型成分股，你看是不是在低档？有没有机会砰跳上去？谁说没有机会？很多低档好股票，大家要好好把握。好，那当然哈，目前在低档的，包括我经常讲的联电都一样哈。其实这个都是机会点哈。联电我就一直讲哈，它在这里整理，只是哈，大家可能很多人有一个习惯哈，低档整理啊，尾气的时候你就看不起它，没错吧？你眼光都放在那个今天涨停板了，但今天都涨停板了，你就要期待它接下来一直涨啊，甚至今天如果涨2根了，那你就要期待它一直涨啊。但不是每一档都会这样的啊，当然万中选一会有啊，但是如果你懂得是在它起涨的时候你就提前卡位的话，理解是吧？可是你要提前卡位，往往它就是还没涨嘛，所以很多时候我都是还没涨的时候告诉你嘛，没错吧？我们再来看光弘，昨天还没涨吧？你把这根去掉的话，昨天还没涨吧？还在底下吧？很多还没涨的才是你赚钱的大好机会。而且呢，你不是一直担心你会套牢？为什么会套牢？你就追在高点呐，是不是？你想嘛，你买在低档都跌不下去了，那你有什么套牢的？你会担心吗？你自己都不会担心，没错吧？好，那当然哈，这个就是我一直讲的哈，提前卡位，提前卡位。因为资金就是鱼群，你不懂得鱼会往哪里游，我懂，就能够提前卡位。你懂得提前卡位，你就不会在高档拼命，你就不需要在高档拼命。好，这个就是你来跟着我的价值。那当然哈，我也欢迎大家哈，你可以加我的 LINE 哈，因为你看嘛，光弘我昨天就在 LINE 上面写嘛哈，基本上我也不吝分享给大家哈。那当然，整个光弘我带会员哈，因为坦白讲它量比较小哈，所以不是全部的会员都有做啊。但是基本上哈，很多好股票，会员大家不用急，很多好股票现在还在低档没错，好，但是我们就是在低档好好的做布局，它一爆发出来，我们就会享受到甜美的果实嘛。好，这个是目前整个这个里的盘面最重要的意义，就是它让你在这里好好的做布局，然后整个如果股票喷上去的时候，你就能够马上享受成果。哦，这个是在这里为什么我要提前的告诉大家要卡位，卡位好，一喷上来你就是获利者嘛。啊，所以在这里当然还有其他的股票哈，那我们先休息一会儿，下半阶段再回来。27810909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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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7810909，韵达投顾真心照顾。韵达投顾成立于民国84年，是一家政府立案合法运作的投资顾问公司，拥有证券及期货双执照，更是国内少数老字号的投顾公司之一。
投顾业是一门良心的事业，面对的是高获利与高风险的投资。我们不造神，更不成魔，专业、智慧、经验、负责，用最严谨的态度、最严格的标准来决定股票买卖，带领会员稳健的获利，更是我们唯一的宗旨。韵达投顾真心照顾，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欢迎回到现场。好，我们先来聊聊矽晶圆啊。那接下来我们再来聊无人机哈。那矽晶圆基本上哈，你看我常常都是在低档的时候，我会告诉大家哈。然后呢，遇到压力大家不要一直还在上面追哈，我都会讲得很详细哈。操作就是这样哦。那当然矽晶圆，我认为这个产业是正向的哈，还会有成长的动能哈。只不过你操作还是要懂得在低档哈。那中美晶昨天有讲过嘛，它本来是有机会要准备做反弹的嘛，那今天又长黑下来，那就表示什么？它这个长黑已经又破坏了反弹格局，就要重新打底。好，但是我认为这个底部是不容易跌破的哈。那毕竟它也没什么反弹哈。那重点来了哈，重点是好股票你要买在低档，有没有？买在低档第一根，那接下来就第二根，然后呢，我就开始准备讲。如果再涨，就不要再追了。第三根，甚至我还讲要留意短线卖压，压力就画在这里，有没有？短压，对不对？它就打下来了嘛。那接下来就是守住支撑，那红 K 出现就还会再攻，哦，是有机会的哈。这个下个礼拜是关键哈。你看台胜科都一样，我都是第一根，你第一根进场 OK 哈，你不要已经涨了2根3根了你才要进场，然后呢？你反而进场的时候就遇到压力了，那遇到压力当然它压回来，这是正常的嘛。好，那昨天我讲过卖压重嘛，所以要什么要有下影线或是红 K 啊，那起码它今天还守住，所以呢接下来一样哈，这个10日线它如果守住就能够再上攻，环球晶都一样，有没有？我都提前画一个压力在这里啊，为什么？就是提醒大家不要去追高。一样，好，那接下来呢？它这个支撑，我认为支撑不容易破，那守住支撑当然就容易反弹。好，这个是重点哈。那最重要的，其实大家会发觉就是什么？就是你如果是提前卡位买在低点的话 ，OK 嘛？那你买在低点，那当然涨到压力区，你的有利润了嘛，你也懂得出嘛，没错吧？合金都3根涨停板了嘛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讲，我认为长线来讲。最有机会的哈，还是一样哈。虽然它今天没涨哈，就是无人机哈。我认为下一座护国神山确实是很有机会的哈。那目前整个法案还在立法院协商，好，但是我就讲过哈，从国民党上个礼拜通过这一个，就表示基本上哈，朝野大家都一致认同无人机很重要。那无人机的需求量有多大？哦，这个是上一次的哈。那这一次国防部列的更多。稍微多了一点，好，那不管，我们就看这个无人机需要20万架，无人艇需要1000多少，这个市场当然大。那我看到的这些个股呢，基本上我认为都是直接，如果说政府标案出来的话，就会直接收回的嘛。那当然操作你就要懂得提前卡位嘛，这个就是你看我们上次提前卡位就能够享受，那当然这一段是过去的嘛，这个时候你就要新的你就要懂得把握嘛。新的你就要懂得把握嘛，你看你懂得在底下把握的话，是不是上去你还可以调节一下？为什么？因为它压力到了你就调节一下嘛。那最近呢？最近压回来，坦白说，如果是还没进场的，压回来就是机会点。下周2出关，我认为它很有机会再上去。汉翔都一样啊，最近我们汉翔也有买嘛哈。那最近整个它就拉上去创高了之后，它就开始做整理了哈。那基本上哈，我认为哈，接下来随时会再创高哈。那当然包括龙德造船、包括亚航、中光电都一样哈。那基本上这些我认为都是好股票。那最近最重要的是有一些低档的好股票，你看嘛，刚刚我讲过的，你看像瑞轩、像光弘这些都还在低档的，包括这一档我帮会员整理的，其实都有很大的机会。下个礼拜这些就是机会点。那找不到的，当然欢迎大家
一通电话直接来跟着我。那我也欢迎大家，你可以加我的 LINE。那在这里欢迎大家来电或是加 LINE。那也祝福大家下个礼拜操作顺利，我们下周见。投资有方法，才能轻松点石成金。加入石辉老师 LINE @GOLD555888，每日盘中盘后最新产业投资资讯、盘势分析与精选个股，让您掌握致富关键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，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